加拿大花粉研究中心发出花粉警报，特别是温哥华和维多利亚这两个城市，从本周末开始，空气里的花粉浓度将急剧增加，过敏人群需要提高警惕。大威德天天晨报，2025年2月26号周三，常春藤100专业 SET 培训，美国名校规划助力孩子晋级。专家表示，到目前为止，低温和降雨造成本地植物花粉数量异常偏低，但是随着本周末气温回升，漆木、榛树、榆树以及雪松的花粉数量将会集中爆发，而且会延续数周之久，将成为花粉过敏者的噩梦。苏黎世市议会决定退出温哥华都会区2050年区域发展战略计划。该市议员表示，都会区董事局持续不断的无能表现与各种丑闻，导致苏黎世决定单独制定最适合自己发展的计划。苏黎世希望平衡发展适合非沙河以南社区的公平透明的公共服务，而不是过度的财务压力。BC 省希望联邦政府尽快出台打破各省贸易壁垒的政策。如果自由党政府做不到， BC 省将自行与其他省份达成双边贸易协议或者组建贸易联盟，有利于加拿大产品不受限制的在各个省份销售。据央视网报道，一起来了解备受关注的人形机器人。数据和算法是人形机器人实现不断进化的关键。从最基本的摔倒后快速站立，到走进家居、零售等多种应用场景，人形机器人每一次迭代升级的背后，都是技术的不断突破。社团简讯：西北温空调热泵供暖及管道工程服务终于开始上线服务了，专门针对空调热泵以及供暖等设备的检修和安装服务，提供免费上门评估。炎炎夏日的温哥华如何度过？今天就提前预约，计划清凉解决方案了。电话2368637766或者电邮咨询详情。大威德天天晨报由大威德登山队社团和德国 PM 全效营养素 Niki 团队特别支持播出。